刚才我们量的这个气门间隙都是在15到25之间左右，所以这个间隙还是比较好，没什么问题。然后这个气门弹簧这里也安装上去了，安装这个气门弹簧也就是跟拆的时候一样，先压进去，然后再把这两个卡片把它放进去，就卡得出来。现在这个机体下面这个后油封这里安装好了，换了个新的，这把螺丝打紧了。现在就准备套这个缸盖了。套缸盖之前，先把这上面清理干净，然后放这个气缸垫，在这个气缸垫上面抹点机油，这样密封好一点。现在缸盖套上去了，然后就装这个缸盖螺丝。先把这个螺丝清洗干净。现在放缸盖螺丝。这个缸盖螺丝是从中间紧到两边走。现在就装这个凸轮轴，在这个瓦盖这里凸轮轴上面打点油。因为启动车子的时候，它一下子上油上不了这么快。如果不打油的话，就会容易造成它磨损。现在安装凸轮轴的盘，准备安装正时了。
今天我们就来更换一下这个轮胎的轴承。这一个就是下轴承，我这样子摇出间隙来了，所以要把这个下轴的更换掉。这里是个销子，先把这个销子取出来。然后就擦掉这个螺丝。现在就用这个工具把这个球头弄出来。现在出来了，看到没？这里都坏掉了，都漏油了啊，所以有间隙了，所以走烂路也会响这个。现在买了一个新的这个下球头过来了，把它安装好。现在把这个下球头这里穿进去。然后带这个减震器这个螺丝，把这个 ABS 这里装好。现在我们装这个下球的螺丝。现在穿这个销子，现在装这个球头，现在装这个分泵。现在装这个大螺丝，现在把这个销子已经穿过去了。前2天我们检查了一下这个玻璃升降器，就是这个右后门那里，这个单独的开关可以升也可以降，但是这个主开关这里只能够升，不能够降下来。所以后面我检查出来了是这里的问题，这点到这点，这里断电了。这点到这里，所以今天我们把接根线从这里接到这里来，看有没有用。今天我买了一支这个焊笔过来了，烧焊的。从这个温度上来。我也是第一次焊，这一头已经焊温了，然后就焊这里。
现在这根线到这根线这里已经连接好了。现在我们把这个壳子安装好。由于这个升降器开关前面两个这个长时间老化了，所以拆出来的时候这个角这里断掉了，所以这个就没法安装了，这两个就只能这样子拨动了。下次开关的时候就这样子拨动，用这个螺丝刀推动里面这个开关。就只能先这样子了。如果这前面两个要开关的话，就用这个拨动里面开关，没有办法了。现在已经安装到车上了，我们来试一下。这个是腰后的，看到没有？升上去和降下去都没问题了。大家会不会以为这是丰田霸道？这个屏幕好大嘞！现在这个手块坏掉了，电动手块，按起来没反应。按这个开关这里，这是的米亮灯的，看到没有？就说明来电了，也就是说保险没有烧掉。它这个尾门锁有3根线，这2根线是这个门锁的，然后这根小的线是这个尾门开关的，就是里面亮灯的控制。
现在我们拆开这个锁看一下，这个就是马达，一个电机，这个电机坏掉了，可能是。现在已经找到原因了，就是这个触点倒了，看到没有？这个角这里，这个是直的，这个歪了。这个马达的触点在下面，所以接触不到，导致没用。现在我们把它矫正一下，看一下。现在我们再来试一下，看有没有用了。看到没有？现在可以了。